看过用油桶改造的烤炉，也曾听闻油桶夺命锅，但却未曾料到巴基斯坦的工人竟能将废弃油桶再度升华至更高境界。当成品呈现的那一刻，真是沙子擦腚给我露了一手。首先，第一步是对废弃油桶的拆解。这看似简单的工序，其实暗藏玄机。工人们无需复杂的设备，仅凭手中简陋的工具，沿着油桶边缘敲击，铁圈就能从连接处逐步脱落。此过程不使用角磨机，并非是为了节约成本，而是这些油桶上带有骷髅头标志，象征着他们曾存放过危险的化学物质。因此，角磨机的高热极易引发残留物质的气化，甚至可能导致爆炸失袭的风险。拆解完成后，工人们如同身手敏捷的杂技演员，手脚并用将坚硬的铁皮掰开，虽已使出浑身解数，但此程度仍不足以达到加工需求。于是，铁皮经过夯机找平后，在大剪子的裁切下被一分为二。接着送往滚压机，通过2道滚轮的强力施压，表面的凹凸看似被消除，实则并没有起到多大作用，但铁皮表面的巧取却得到了有效的整平，这为接下来的加工提供了极大的便利。小哥先是沿着模板在铁皮上规划出精确的路径，再操作大剪子沿着路径裁切，将多余的部分去除，得到一个看似奇怪实则极为重要的形状。随后利用钳子将边角部分反折，并抡起锤子配合敲击，使铁皮按照特定的形状逐渐靠拢。为了固定住这个形状，还需对连接处进行焊接，形成一个类似于小时候收谷子用的铲子。同时，为了进一步加强这个形状，小哥可谓是将废物利用发挥到了极限。一个原本毫无用处的轮毂，却能成为钢筋绕圈的最佳工具，属实是小刀扎定，给我开眼了。钢圈不仅为铲斗边缘提供了额外刚性，还为后续骨架的安装提供了必要支点。随后，师傅通过自身重量镇压铲斗，而小哥则一锤锤敲击边缘，以确保连接处的紧密嵌合。下一步是骨架部分的制作，师傅操作砂轮机对角钢进行切割，使之达到所需的规格，并将其固定到折弯工作台上，利用乙炔火焰对弯曲部位灼烧。完成后稍加用力，角钢便被弯曲成了所需的角度。为了让手推车在使用时更加舒适，其末端还会焊上一节圆形钢管，如此2条尺寸一致的手柄便已初步成型。将手柄放置于连接架上，而后继续噼里啪啦带火花，各部位的承重和支架逐渐到位，直到2端的轮架也焊接完成，剩下的就是2大部件的最终组合了。师徒2人默契配合，将骨架置于铲斗底部。由于铁皮较薄，稍有不慎可能就会焊穿，因此只能对关键部位进行点焊，主要的加固点还需与钢筋焊接。当其余的连接块也都就位后，手推车的整体结构变得极为结实。但制作过程并未结束，为了掩盖原本的锈迹，整车都会被喷上一层黑漆。经常喷漆的朋友都知道，这道工序看似有毒，实则是真有毒。然而小哥却无所畏惧，凭借着过硬的八字，在没有任何防护措施的情况下，赋予了推车新的色彩和生命。最后将轮子装到轮架上，再拧紧螺母加以固定。一个原本锈迹斑斑的废油桶，结果摇身一变，售价直达2000卢比。虽然其做工无法与高端产线的产品相比，但从工艺和价格的角度上看，这样的手推车还是物有所值的。那么你觉得它的质量足以胜任吗？